有窝小猫可能有病，4只已经死了1只，另外活着3只继续趴在死囚那只上面。求助人说，另外3只可能也不行了，他只敢喂喂它们，不敢碰它们，希望我们能帮忙把它们抓了带回去做下检查，再把死囚那只帮忙给埋了。我们感觉这有窝小猫的情况比较危急，立马安排时间，开着车就来了。到了后，我们拿好装备，看能不能把小猫给全抓了。到了现场，求助人说这几只小猫还在那趴着，好像没有力气动了。我看小猫的状态好像确实没有力气反抗了，于是拿了航空枪就想上去抓，没有想到看似奄奄一息的小白猫一跃而起，迅速跑开。而另外一只小白猫也以同样的逃跑路线跑到了墙的另外一侧。这时，一只大橘猫走了过来，据求助人说，是这只大橘猫照顾着几只小猫，但我看小猫和它的长相不像是它亲生的。很快我就证实了我的判断，当时我想用网兜试一试能不能抓一只，一网兜下去让猫给跑了，而且全都受了惊吓跑到了房顶。我只能在房顶上下上笼子，再在下面下上笼子，用2个笼子同时抓。等了很久，跑到上面的猫开始下来，其中大橘认准了房顶上的笼子，而下面的笼子则是猫妈妈和2个小猫围着，同时旁边还多了一只长毛狮子猫。看小猫的长相，倒像是狮子猫亲生的娃。就在我试图理顺里面复杂的关系的时候，长毛狮子猫和3号妈妈在大庭广众之下，当着孩子的面做起了不可描述的事情。如此看来，照顾孩子的大橘是妥妥的接盘侠，长毛狮子猫则是隔壁老王。这只猫啊，则是脚踏2只船，这到底是猫的沦丧还是猫性的扭曲，就不得而知了。总之，大橘就是个接盘侠，谁给它取名叫有点绿，长毛狮子猫则给它取名叫隔壁老王。我们把有点绿放进了航空箱，它在航空箱一叫，几个小猫就下来找它。看来虽然不是亲生的，但多个月的养育之情，孩子们还是认它的。其中一个小橘子走过来后，本来是过来找假爹的，走到半道上，突然发现有饭，忍不住吃上几口。此时小曹在他身后慢慢靠了上去。小曹这种看似无害，实则出手毒辣。小橘子还在吃着饭就被偷袭了，被小曹捏住了腚。我赶忙上前接过了手，把小橘子塞进了航空箱，所以给小橘子取名叫曹抓腚。刚安顿好小橘子后，脚踏2只船的猫妈妈也过来找她的绿老公了。看来她对她的绿老公还是有点情分在的，但这对我来说是抓她的最佳时机，我超级网准备和她单挑。现在就看我的了，1对1单挑，胜负就在一瞬间，一出手不是你死就是我被全网嘲笑。猫妈妈也是虚实结合，让我不知道她如何出击。我看准时机，一往下就把她拖到了网下，一招就定了胜负。猫妈妈在网里面疯狂的挣扎，尘埃落定后，猫妈妈被我制服了，我的手上也多了5个洞。在帮猫妈妈转进航空箱的时候，猫妈妈一口咬在了航空箱的铁门栏上。就在5分钟前，猫妈妈就像现在这样隔着手套，把4个牙钉在了我的手上。我是硬生生把它从我手上拽下来的。当时我一声惨叫，整个小区75%的用户都听到了。你们要是想听，我可以再叫一声。猫妈妈进了航空箱，鼻子上还留着她刚才一战的战利品，所以就给猫妈妈取名叫咬5个洞。装完咬5个洞后，另外2个小猫和隔壁老王不知道跑哪里去了。我们准备先把死去的这只小猫给埋了，让它入土为安。我们在小区找了片绿化带，把小猫给埋上。回来后发现2只小猫又回到了原来的位置上睡觉。它们趴的地方是暖气管道，在冬天小猫很聪明，会找到暖和的地方取暖。但就算是这样的冬天也很难熬，但现在对我来说是抓它们的最佳时机。我们迅速到车里拿来网兜，我打前阵，林老师殿后。刚来的时候由于情报错误，以为他们没有战斗力轻敌了，这次必须全部拿下，至少我和林老师一人拿下1只。到了战场，发现身上东西太多，大战在即，轻装上阵，我先把包放下。重整旗鼓后，我再次奔赴战场。由于情敌一用力，杆子被我抽了出来。装上杆子后，我又走错了路。哎，这边，走错地方了。屡屡犯错，这让我对战况结局很不安。我悄悄靠近，时刻准备出击。小白猫听到了风声，发现不对，立马开炮。我一网下去没有扣住，反手又是一网，掌握成不到1秒钟，把2只小猫全扣在了网下。由于我自我感觉无比的神勇，所以我决定再让你们看一遍。我操，2只。真牛逼，真牛逼！这下小猫全抓到了，把我被他们的猫咬5个洞的仇。而隔壁老王看到了我的战力，丢下他们就跑了，非常有隔壁老王的作风。我把2只小猫塞进麻袋，准备装车走人。林老师提着麻袋，2只小猫顺着麻袋上来咬了林老师一口。就算是我拍的很及时了，也没拍到林老师的伤口。我们从上午11点开始到全部抓完，已经下午3点了。累了一天，我们准备开车去附近找点吃的，冬天适合吃火锅。我们饭也吃完了，把猫带回到医院。到了医院，挨个给他们做检查。这只小白猫就是第1次逃跑那一只，脸上和嘴上都是分泌物。由于第1网没有扣住，第2网才扣住它，所以该取名叫扣2次。这一只是我第2次扣的时候自己钻进网里面那一只，所以给它取名叫送人头。检查结果出来都有杯状疱疹和支原体感染，接下来就是给他们治疗。而他们的妈妈就是有6口的脚踏2只船，做不了送人份豪华绝套餐，让我报了仇。最惨的是接盘侠有点绿，也被我拆了弹。